环球旅行，我们现在来到了火之国的风之城，是不是非常的中二？这里是阿塞拜疆的首都巴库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现在阿塞拜疆的首都巴库。今天的话是我们来到这边的第2天了，昨天太累了，所以说没怎么逛这个城市。今天的话，我们准备出来逛一下。这会儿的话，我们准备去坐一个公交车去到这边的一个老城，那是一个中世纪的古城，而且这个古城呢还被列入了世界文化遗产，还是挺值得去的。我们住的旅馆呢在使馆区，这边有挺多周边国家的大使馆，然后他们这个房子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是个个都和城堡似的。我们开头的时候不是讲巴库这边有一个绰号叫做风之城吗？我们今天是来到第2天，果然一直在刮风，看这个风。其实风之城也不是它的绰号，是它的名称来源之一。它源自于波斯语，意思直译过来就是风袭击的城市。看这葡萄架，仿佛到了新疆。他们这个葡萄树啊老粗了，看这个藤爬到楼上去了，这样每一层都可以直接摘葡萄，非常的爽。就怪不得我们昨天去超市买东西的时候，它这个葡萄的种类这么多。关于这个风之城啊，我还特意查了一下，就是巴库这个地方呢，在里海西边的一个半岛上，3面环海，所以说这个地方的气流特别的猛，容易形成大风。然后当地呢还有一句谚语，就是说没有风的巴库就不是巴库。我们现在走到公交站这里了，然后在这里发现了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事情，大家看对面这里有图案，居然是太极图案，我放大了。这就是巴库的城市大街，很干净很整洁。我们的公交车来了，我们上来这个公交车了，他们这个公交车居然是可以充电的，在这个扶手上有这么一个东西，底下就可以插 USB。 我们现在经过的这个建筑呢，就是巴库的地标建筑火焰塔，它有3个主体建筑，然后呢形成了一个火焰的样子。下车了，我们现在离这个老城挺近了，找一下看看怎么走。在这个公交站台旁居然发现了一个刮刮乐摊，我们准备刮一张，看看运气如何，1块2块3块这个样子。刮一个1块2块3块，刮5块可以啊。他们这儿种类还挺多的，看这个大哥刮的有3个一样的，一样的就中了。其实玩法和中国的也挺像的，我们看看今天晚饭能不能搞出来，绝对中奖。拉垮没有，看这个，看这个拉垮，我来一张10哦，有2个了，20，我感觉有中奖的可能性。没中，我感觉没有，这个没中，你来最后一张。没有，一看就没有了。有了，中了，看看多少钱？1块。耶，够亏，1败涂地，弄亏4块，不过还挺好玩的。这还是在中国之外，我还第一次在街头碰到这种刮的。OK，Thank you， 拜拜。他们这儿猫特别多，昨天我们过来的时候就看到不少，非常的舒服，它在这躺着。而且这边的话，就是很多家门口啊，他们都有自己弄一个那种算是小房子，专门给猫住的。看来这个城市是猫的天堂啊！他们还放了猫粮到这里下来了，这边还有 KFC 呢。然后这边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建筑。阿塞拜疆呢也是一个伊斯兰国家，他们和土耳其啊还有伊朗关系都还挺近的。还有一个不算冷知识的冷知识，阿塞拜疆这个国家，它的阿塞拜疆族有1000万人，大部分阿塞拜疆族反而是在伊朗，伊朗的话有超过2000万人。看看这个房子，从高处看还挺漂亮的，这些花纹啊和伊朗那边特别的像，整个的建筑的感觉就有点欧洲和伊斯兰的一个结合的这种感觉。我们现在到了，这就是这个古城的大门，他们叫双门，就是2个门洞，看着挺古老的，确实。这个古城大概是公元12世纪的，也就差不多我们宋朝时期的。我们现在进来这个古城了，这个古城以前是这个丝绸之路上的一个重要的驿站，还挺有感觉的。Hello， 你好。vlogger. Oh, what blog? Food? Travel. Yeah. Oh, beautiful. 你好。I'm from Guangzhou. Guangzhou, 广州。你好，美女。你好，美女。你好。Yeah. I speak English, speak Chinese not very well. Come on, is it son? 看来要推销一些东西，感觉。就是周边的油。我看一下，59、49。对。这上面有标志价格，都是非常规范的，是吧？那我们先逛一下。Thank you， 谢谢。进来之后就遇到推销的了，他们是这个专业的旅行社，看到有些项目都还是就是挺规范的，反正就是这种旅行团，1日游、2日游的旅行团。进来之后就是这么一个古城，弄得挺干净的，各种特别精致的一些小店、小纪念品商店。以前这边
曾经是海底，所以你看他们的石头都有这些贝壳。这就是古城里边的街道，这个感觉怎么样？还是可以的。甚至我感觉和新疆有些地方挺像的都。当地的老门儿就这样废弃了，哦，废弃了里边。他们的这个纪念品商店，还有这种苏联的这种帽子。我们现在到了这个古城的核心位置了，就是这个塔。这个塔呢叫少女塔，是12世纪建的。在这个少女塔旁边还有一个陵墓群，石棺都是一些。这是阿塞拜疆的地毯，他们那儿地毯也挺有名的。你像这种地毯啊，其实和伊朗那边还是挺像的，因为古时候这片地方也是被波斯统治过，所以说他们的文化有很多相似的地方。在这些石棺旁边呢，还有一些石刻，有简介，就是说这是萨法维时期的，是吧？好家伙，这个地方不愧是中心位置啊！我们来了这有几分钟，又收到2份传单，感觉今天要收的不下10份传单。这边还有挺多这种遗迹的，这也看不出来是什么东西，有点像房子。这个塔呢有29米高，说是用于防御啊，就是军事作用啊，还有一些灯塔这个作用。它最出名的是侧边这一些，它不是一个直上直下的，还有一个侧边，侧面是这样的。这个风太大了，不愧是风之城。我发现逛这个古城没意思，但是看别人拍照倒是挺有意思的。已经拍了10几分钟了，真的是看别人拍照比较有意思。站上去了，进去了，对面有2组拍照的。就是这边是一个中国的旅行团，从去年开始，中国和阿塞拜疆就签订了这个互免协议，包括我们接下来要去的格鲁吉亚和亚美尼亚这个3个国家呢，就是统称叫做高加索3国。这3个国家和我们中国都是互免的、免签的，所以说现在有挺多旅行团都过来了。从后边看这个少女塔也挺漂亮的，我没想到它这边这么细。我们路过了一家地毯店，阿塞拜疆的地毯就非常出名，刚刚我们也看到了，看他们做的这个地毯。非常小，这是小杯垫儿，很可爱，手感是吧？挺好的。如果说送人的话，这种东西还真的不错的。地毯店的一个角落，怎么样？还是非常的有感觉的。这边的瓶瓶罐罐，他们是极繁主义啊，非常的细密这些花纹。这里又看到一个小雕塑，2个小孩子和1只猫。刚刚还说巴库古城就感觉没什么意思，但是慢慢的走到现在，我发现这个古城有非常多的这种小细节。它其实是非常精致的，但是这个精致呢，又不是那种让你一眼感觉到非常假的那种精致，你就感觉它以前就是这个样子的。这儿的深坑餐厅，哦，这个太有意思了。小花园里的一个小角落，这有个缸，本来很平平无奇的一个仙人掌，但是埋个缸，你就立马就觉得，哎，好像还挺有意思的。而且这个缸是有实用性的，给猫住的，我猜到应该是这样。我们刚说这个猫有可能住在这里，它出现了，是不是它？是不是你的家那个？在这个古城里溜达了一圈，我们现在又回到大门这里了，还是要从这里出去。这个巴库老城逛完了，其实它这个老城不是很大，长宽也就是500米吧，一会儿就能逛完。可以这边逛完了，接下来我们去下一个地方，因为巴库这边它3面环海，环什么海呢？里海。刚刚在地图上看到它这边有一个沿海的一个公园，算是。我们准备去那里看一下。我们从这个古城出来了，这边算是一个步行街吧，看两边的街道都还挺好的。我们现在已经快到离海边了，他们这房子，老城区的房子就是这样，是不是和欧洲的那种感觉特别像？逛到现在我已经开始有点受不了巴库的这个风了，吹了一天有点凌乱，这让我想到了北方的春天，呼呼的刮风啊。到了它这个大街上了，但是有个铁丝网我们拦着不让我们过去，我们往前走走吧，看看怎么过去。找到个地下通道可以过去的，对面就是滨海公园。逛到现在啊都有点饿了，但是没有发现在街上有小吃店，这点挺让人讨厌的。哇，他们很多都是没什么小吃，基本都是餐厅。哎，这是干什么的？下象棋的，国际象棋，这么大哦，这个太有意思了。哦，这样子下。是啊。哦。好家伙，有指点江山的感觉了。进来这边了，已经看到里海了。朋友们，这就是里海了，怎么样？非常的大，真的就像大海一样，不愧是世界上第1大的湖。而且这个里海是名副其实的聚宝盆。大家看到远处那些游轮了没有？就是运石油的，整个里海周边一圈全是石油。最开始的时候，我们不是讲这个阿塞拜疆它被称为火之国吗？其实就是因为这个地方有石油、天然气这些东西，然后那些天然气呢就从这种石头缝呢或者什么地表就溢出来，溢出来之后呢，它就
自己燃烧起来了。以前的人们啊，他就觉得这是神迹啊，这个火不灭啊，是吧？自己燃烧多少年都不灭，这肯定是神迹。所以说这个地方也被称为火之国。这个火焰塔也是这么来的。而且在阿塞拜疆这个地方还有一个事情和火有关系，他们之前这边是信拜火教的，就是伊朗那个波斯那个拜火教。其实在对面有一个小山坡上，我还能隐隐约约看到一些设备，像那个挖石油的那种东西。巴库这座城市呢，可以说是名副其实的石油之城。我刚刚查了一下，它这边啊，就是说1873年就已经开凿了第一口具有工业开采价值的油井，就是非常早的，世界上第一座。然后它这个开采石油的历史也是非常早的，就是在公元8世纪、9世纪的时候就已经开采石油了。所以说巴库也有外号叫做高加索的小迪拜。哎，大家看到这边有个旗杆了没有？这个旗杆也是全世界最高大的一个旗杆，但是今天它没有挂国旗。这个滨海步道嘛，大家就是在这散散步，坐着休闲一下，看看里海的景色。老城区附近这边就逛完了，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往回走了。来的时候不是坐公交车来的吗？然后准备走回去。从这个地方回到我们旅馆，差不多还有2-3公里这个样子吧。经过了一条街，这应该是餐馆、咖啡馆一条街哈。好多人坐在这儿休闲的，大街上都有中国汽车的广告牌，这是哈佛的。其实我们现在去了一些国家啊，然后就发现中国汽车出海这个事情真的是势不可挡啊！现在大街上的新车基本上都是中国品牌了。我们从那边走出来了，然后来到了一条小巷子里，给大家看他们这是以前的房子。以前的居民楼，我们刚刚从这边上来了，然后发现这边有个小公园，挺好的。这里还有一个非常古老的清真寺，这是什么伊玛目清真寺，全石头的，石质的。因为这边还是个小山坡，然后那个地方是最高点，可以往下看，所以说我们现在准备过去。这有个小亭子，位置非常的好，还有小桌子呢，真好，可以在这坐一下。它这个城市啊，就是这些建筑物的密度还是真的非常大的，说明它这个地方人口密度挺高的。现在下班高峰期了，这个路上车还是挺多的，挺堵的。我们回到了这个住的旅馆附近了，准备进超市再去买点东西，买个瓜去。这边瓜挺好的，进来还是这些葡萄。我们今天准备买个瓜，哎，要不要买个香瓜？香瓜也挺好的。挑了一个大香瓜。我们现在的话再去买点喝的。我们上一期视频在这边拍了一个物价，大家想了解这个阿塞拜疆的物价，可以去看上一期。刚刚称了一下，这个瓜3.5公斤，3块钱啊，3块钱人民币吧。可以结账。我也可以在超市的东西也买好了。我们现在要回到旅馆去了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。说实话，作为高加索的第一站，这个巴库这个城市还是不错的，很好，很现代化，各方面都很方便。那今天呢，就先这样吧。如果说你喜欢我们的视频呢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